副歌怕强男，而强男这个就是男人的生物链。不要觉得这个骚包是贬义词啊，我就这么跟你们说吧，如果一个女人夸你帅，那她只是对你走深了；如果一个女人夸你可爱，那她是对你心动了。但是如果一个女人说你，那恭喜你，她已经准备倒追你了。这也是我今天要讲的一个东西，我会带你熟练掌握3种能够硬控高冷顶美的一个聊天风格。那这位兄弟呢，他其实是今年6月份的时候来找我的，他是英区的一个留子啊，没有正儿八经的谈过恋爱。他呢在4月份的时候认识了一个学妹，这学妹呢跟兄弟是一样的杭州人啊。这女生啊确实很漂亮啊，一看就是那种纯天然的原生美女。那他们俩呢前面啊真的是聊得好好的，这个兄弟呢也线下跟这个女生约会过几次了，但是后来呢不知道为什么这个女生就不咋搭理兄弟了，每次都是这个兄弟叽里咕噜发一大堆过去，但是这个女生回一个什么哦好。那有天这个兄弟就实在受不了了啊！你想少爷啥时候被这样冷落过，对吧？所以呢他就问这个女生说，你是不是有行情了啊？女生当时怎么回复的啊？说没有啊，你别瞎猜好吧？啊，这个兄弟是不信的啊，他就说什么？他说我乱猜，你最近啥情况啊？你不清楚吗？你还要敷衍我？那这个女生就过了几分钟之后说什么了？说哦，那你别找我了，天天都跟我聊些乱七八糟的，真的挺烦的。看到这里，各位是不是觉得这兄弟凉透了？格局小。在我眼里，这反而呢是一件好事儿。为什么？因为一个女人，如果说她真的很讨厌你，她早都把你拉黑，她甚至都懒得搭理你了，对吧？她怎么可能跟你拉扯这么久？怎么可能去这么跟你去解释？各位一定要透过现象去看本质。女生说你烦，有时候可能真的是在赌气，懂我意思吗？她说你烦，翻译过来呢就是姐觉得现在这样有点无聊啊，但是呢我又舍不得断，你得给我个说法啊。那到底我们又该怎么应对呢？啊，当时我让兄弟是这么回复的：我知道你很烦，但我比你更烦。OK， 当时这句话真的是让兄弟冷汗直流，他觉得我是在坑他啊，说如果说这么怼回去的话，肯定这个女生是要炸掉的。但是我当时其实还蛮生气的，因为这个兄弟的这个甜甜属性啊，真的是已经完全刻在了骨子里。如果这个时候不怼回去的话，难道要回复这个女生说我错了啊？难道要回复这个女生说哎呀我求你了别生气了？你们这是没有任何意义的啊！但是啊也没有办法，虽然这个兄弟不争气，但毕竟亲粉丝对着。所以我当时就告诉他，我说真正的雄性领袖从来都不害怕跟女人正面对抗，因为只有这样才能浴火重生，迎来转机。那这个女生当时肯定是有点懵的啊，就回了一句什么你又在烦什么呀？那我们是怎么回复的啊？我们说在烦晚上到底是约杰西卡喝点呢，还是喊肉丝散步啊？女生本来以为我们要跟她大吵一架，可能啊她已经在脑子里写好了1万字的这个吵架稿，就等着正面 battle 对吧？但是我们话锋一转，让你拳头碰着棉花有力使不出来。这个就是我今天要给你们讲的第一个聊天风格，叫做无厘头。当预期被打破，他会下意识地投入更多精力去解码你的真实意图。这是麻省理工行为实验室验证的人 trap of curiosity 啊，这叫做什么？好奇心陷阱。那女生这意思呢，就过了好几分钟才回复。随你啊，这种无聊的事情啊，以后别跟我说。可以看得出来啊，这个女生呢其实是不太甘心就这样被我们化解公式的，所以她选择了继续追击。那这个时候按照孙子兵法，敌退我进，敌追我跑，那我们是不是就可以稳一手？所以我们回复是什么啊？再无聊我也要提醒你，胃不好记得吃饭。我知道你现在很生气，等你吃饱了再来收拾我吧，不然没劲儿啊。这个就是我们要讲的第2种聊天风格了，叫做软话硬说，铁汉柔情。我确实惹你生气了，但是我是在乎你的，我希望你好好的，不管你们现在闹了多大的矛盾，也不管你有多反感，但我的初心永远是不变的啊，那就是希望你身体健康，心情愉悦，用硬核表达包裹温柔的内核。这种方式呢，就能够让女生啊恨得牙痒痒，但是心里呢又暖暖的啊。你也不要觉得这是在舔啊！加州大学研究显示，这种刚柔混搭风呢，能够让女生好感度飙升到2.7倍。记住，女生讨厌的不是深情，而是没有技术含量的舔狗式关心。
效果呢确实是很显著的啊。女生这一次的态度呢就好了很多，就说我才懒得收拾你啊，你又跟我没啥关系。来考考你们，为什么女生要强调关系这2个字？因为她知道自己牢牢守住了这一点，对吧？她就能够干嘛？立于不败之地。不过没有关系，都在我们的意料之中。我当时让兄弟是这么回复的，怎么没有关系了呀？在我最单纯的那段时间，我把所有的精力和时间都放在了你的身上，但我嘴笨，说多了怕你烦，说少了怕你不明白我的心啊，话卡在喉咙里，进退两难，所以我很想道个歉。各位回忆一下，女生为什么会讨厌兄弟？因为她觉得兄弟很直男，不会聊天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这里直接把兄弟之前错误的这种聊天方式给点出来啊，目的呢就是要告诉这个女生，兄弟我虽然嘴笨，但是也是出于真心才会是这样的。你可以否定兄弟的言谈举止，但是绝不能否认这颗真诚炙热的心。女生当时过了20多分钟啊，就回复了说没必要道歉，也不是什么大事儿。好，到这里呢，其实这个女生的态度啊已经比较 OK 了，对吧？那我们要顺势借坡下驴吗？当然不啊！兵法第2句，敌驻我扰，敌疲我打。你放松警惕了，对吧？那我们就该进攻了呀。所以我们直接回了个问号啊。然后怎么说的啊？说你是不是想多了？我又不是跟你道歉，我是对我自己啊。女生估计当时是有点尴尬的，就秒回了个问号啊。兄弟们注意啊！接下来的这个回复呢，也是我想对所有兄弟说的话，我希望你们认真听啊。我想对自己说，这段时间你辛苦了，白天忙学业忙生活已经很辛苦，晚上却连发个消息都要犹豫半天，一想就是一整夜，还没想出个1、2、3，一睁眼又要去跟生活和学业对线了。我知道你很喜欢他，但不要因为喜欢一个人而把最重要的自己丢掉了。这段话呢，其实就是在告诉女生，也是在告诉所有的兄弟们，你也值得被爱，你也是有人心疼的。兑现生活、兑现工作、兑现学业已经很辛苦了，不要再因为追一个女人就把自己搞得那么的狼狈。所以我希望各位能把精力多用在自己的身上，你把自己的世界活得鸟语花香，那自然就会有蝴蝶来围绕着你，对吧？啊，这个也是女人非常喜欢的第3种聊天风格，那就是框架稳定，内核清晰。我爱你是没有错的，但如果要我放弃爱自己，那不好意思，下一个。那女生这一次啊，真的是过了很久才回复啊，回复说你有没有想过我们真的不合适呢？你压根儿就不了解我。我们当时怎么回复？说那你呢？除了知道我的名字，知道我喜欢你，你又了解我什么？女生当时回复啊，说对啊，所以我一直觉得得慢慢来，慢慢了解，但你一直给我压力，你就不能再等等吗？为什么总是那么急呢？很多兄弟看到女人说什么等他，再给他点时间呢，往往都是会选择妥协，对不对？但我告诉你们，你这一等就真的是沧海桑田，海枯石烂了。绝大部分兄弟就输在一个等字，还以为自己多么纯情，多么专一。可你想过没有，有几个兄弟的爱情真的是等来的呀？等来的还叫爱情？所以我们就当时直接回复什么啊？我最讨厌的就是等你的消息，等你主动，等你接受，一直在等，在你这儿已经等得够久。这一次啊，我不想等，祝你等到下一个像我这么爱你的人。压根儿不给这个女生一丁点逃避的机会，主打一个要么恋人，要么路人。而这种态度呢，是最能够很大程度的去激发女生的一个损失厌恶心理的。她呢，也才会真正的意识到这个兄弟的戏剧性。那这里这个女生是没有回复的啊，但是我让兄弟不管接下来发生什么事情，都不要再主动给这个女生发任何消息。说到底啊，现在这个局面拼的就是最后那口气儿了，谁的底气更足，谁就能站到最后。第3天的时候，这个女生主动给兄弟发来了一条消息，就说我正好路过你家楼下，下来聊聊呗。后续的发展啊，就这2个人当天晚上聊得挺不错的，毕竟这兄弟在我这提升挺久的嘛。他们当晚去小酌了2杯啊，就是把很多心里话也说出来。女生在最后呢，她还给兄弟道了歉，说之前也觉得自己是有点小孩子，有点幼稚，也没考虑到兄弟的一些感受，还说接下来呢，他也愿意更主动一点。那这个故事啊，我就先讲到这里，好吧？最后呢，我就想送兄弟们2句话。第一，
爱情是勇敢者的战略游戏。第二，能掌控对话节奏的人才能掌控关系温度。不过，以上所有的东西都是要根据具体情况来分析的，毕竟女孩子的性格以及这个女孩子跟你相处到哪一步了啊，不一样，所以不能随便乱套用啊。我是焦哥，还是那句话，弱男专研技巧和感情，强者只讲人性。我们下期见。